观众朋友大家好，现在是台北时间8月24号，这里是华尔街电视的华尔街财经节目。节目一开始先带您来看到今天中国金融界的大事，也就是深交所组织创业板注册制首批18家企业上市。在美国上市的中概股近年来面临到越来越多的国家安全跟财务审查，因为这一些审查而被迫退市的风险也快速的升高。不少中概股已经开始打算将证券上市交易的地点转回香港、上海或者是深圳。为了适应中国科技公司的需要，北京也决定要在深圳证交所来增加注册制的创业板。这个目标相当的明显，要将已经赴美或者是有意赴美上市的中企留在国内。专家分析认为，北京此举是改革证券市场的重要手段，同时也升高了跟美国的科技大战。8月24号，深交所组织创业板注册制首批18家企业上市。根据资料显示，首批18家企业发行的市盈率在 19.1 倍到 59.7 倍之间，平均值达到了 39.3 倍。今天早盘，创业板18只新股全线上涨，多家公司股价上涨超过 100%， 包括了卡贝易大涨的 341.67%， 康泰大涨的 441.81%， 另外捷强、大红利等5只个股也都上涨了超过 100%。对此，华泰证券策略张新元团队指出，从波动率的角度来看，在一年左右周期内市场波动率或将会提升，但是长期有望下降。从股市的流动性角度来看，个股的日内交易流动性有望改善，但是中长期换手率或许将会降低。而从投资者的行为角度来看，短线投机性的资金或许将会逐渐的退出市场，而散户投资者有望通过机构的途径来入市，加速市场机构化的转变。从定价的角度来看，长此以往，股价或许将会更加的反映企业的真实内在价值，股价中从长期稳定性或将提升。不过，创业板注册制的开跑也可能会加速中美陷入经济冷战以及中国科技泡沫破裂的忧虑。但就新制度来看，路透分析，在推出一年之久的上海科创板市场基础上面，扩大 IPO 改革将会有助于强化中国资本市场的魅力。普华永道全球科技媒体及通信行业主管合伙人周伟然认为，这项改革将使两个市场之间在吸引潜在上市公司方面产生强大的竞争力，并可能导致美国跟中国在技术发展领域来脱钩，对资本市场、电信跟软件业具有潜在的影响。外界会看到技术发展两极分化的大趋势，因为美国以及其盟国可能采用自己的技术体系，或者是使用自己的设备。而中国跟他友好的国家可以建立自己的标准，而不是采用统一的标准。不过，这项新政策也有其潜在的风险。根据新的 IPO 规则指出，深圳证券交易所将依据资讯披露要求受理 IPO 的申请，计划上市的公司不再需要中国证监会的审核。而创业板涨跌幅度限制已经提高到 20%， 高于之前的 10%。 另外，超过800只已经上市的股票也有了更大的交易空间。另外，追踪中国科技股的中证资讯技术指数今年也跳涨了将近 30%。 中国上市的科技公司市盈率约达到了60倍，纳斯达克的市盈率则为37倍。对冲基金同亨投资管理副总经理杨廷武表示，他担心这些变化将令中国巨大的科技泡沫进一步的膨胀。瑞万通博资产管理驻纽约投资组合经理班斯马也表示，这将导致其他很多的交易所举步维艰，因为比较低的标准往往会吸引到更多的欺诈活动。尽管中国有很多很好的监管规定，但是问题一直在于监管的执行。再来看到，为了阻止房市出现泡沫，中国政府近期打房政策雷厉风行。中新网报道，住建部、人行日前召开座谈会，形成重点房企资金监测跟融资的管理规则。外界解读，这是打房的最新举措，将会收紧房企的融资，只能够借新还旧，降低系统性的金融风险。澎湃新闻报道，7月单月房企融资超过人民币700亿元，而且出现利率降低、数量增加的趋势。另外，中原地产研究中心统计数据显示，8月中上旬房地产行业信用债发行规模高达了人民币260亿元，在年内处于高位。
年内房企累计经发行的债券811档，合计融资额高达了人民币6242亿元。对此，中原地产首席分析师张大伟说，目前所有涉房类的企业发债只能够借新还旧，从2017年调控至今，很多的房企应该都有准备。另外，市场传言监管部门为了房地产企业财务指标来列出了三道红线，也就是剔除预收款后的资产负债率大于 70%、 净负债率大于 100% 以及现金短债比小于1倍，希望借此可以严格的落实房住不炒，管控房地产行业的杠杆水平，倒逼企业理性的投资，间接的引导土地市场逐步回归。关于中国国内的经济趋势，再带您来看到一则分析中共中央经济政策的文章。中共总书记习近平跟国务院总理李克强之间的权斗，近来逐渐的浮上台面。两个人从脱贫斗到地摊经济，北戴河会议之后，习李两人都出发到长江来看灾。不同的是，习近平一身清爽的到长江下游安徽，大谈经济内循环跟长三角的开发。而李克强则是一靴的泥泞到长江上游重庆来讲西部的开发，要当地积极的承接东部转移过来的产业，敢于参与国际的竞争。自由财经报道，本月18号起，习近平高调的视察安徽，接连几天在当地看洪灾之后的灾情。20号在合肥主持一项会议时，重提他推动的经济内循环策略，并且重点的提及开发长三角，要求长三角区域要发挥人才富集、科技水准高、制造业发达、产业链供应链相对完备以及市场潜力大等诸多的优势，来积极的探索形成新发展格局的路径。同时，李克强在20号直奔长江上游的重庆市，踩着一双泥泞长靴来视察灾区。他在到访重庆京东方公司的时候，特别的提及要发挥西部地区空间的优势，积极的承接东部产业的转移，要敢于参与国际的竞争。由此来看，显然中共的经济政策出现了明显的分歧，从之前的脱贫到地摊经济的说法可见一斑。看来习近平跟国务院对于经济的看法不同，习李之间的矛盾也在逐渐的激化当中。接着将焦点转向中美之争，美国总统川普早前威胁将下令禁止美国企业使用腾讯旗下即时通讯软件微信。不过近来美国政府高层跟多家公司沟通，明白全面禁用微信将会严重的妨碍美国科技、零售跟游戏等产业的发展，因此传出川普打算允许包括苹果公司在内的美国企业继续在中国使用微信来发展业务。消息一出，刺激腾讯24号的股价跳空开高 3.76%， 盘中最高一度达到 539.5 港元，涨了 4.15%。 但是短期内市场观望的气氛浓厚，关注点仍然是中美的局势，炒股不炒市格局仍然继续当中。另外一方面，香港经济日报报道，腾讯微信团队为企业打造的办公管理工具企业微信，原本在海外的名称为 WeChat Work， 近来却改成了 WeCom， 而且并没有任何的正式通告，只是在海外的官网以及苹果、Google 等应用商店做出了相应的调整。对此，媒体分析改名一事或许是跟美国相关的禁令有关。科技新报引述知情人士指出，美国政府仍然在研究如何实施微信禁令等技术层面的问题，以及是否要允许苹果以及 Google 在美国以外的全球应用商店提供微信的下载。美国官员预期微信不会在美国完全的消失，但是禁令意在禁止该款应用在美国的下载以及更新。知情人士指出，对微信实施部分的禁令可能意味着苹果依然可以在中国应用商店 App Store 提供该款应用程式的下载，星巴克等公司也可以透过微信来宣传并且进行跟中国消费者的交易。2016年腾讯微信团队推出的企业微信，供商业机构做办公管理用途，沟通跟微信相同，跟微信消息、小程式、微信支付等互通。企业微信也是唯一可以跟微信互通的商业软件，这意味着商户通过企业微信可以接触高达12亿微信的用户。最后来看到，根据报道，抖音国际版 TikTok 将在明天就美国总统川普以行政命令禁止其美国交易提出法律的诉讼。
美国之音报道，川普在8月14号发布的一项总统命令，要求字节跳动在90天之内剥离 TikTok 在美国的运作。对此 TikTok 发言人表示，禁令缺乏合法的法律程序，并表示政府试图要介入私人商业公司之间的谈判。此外，川普政府还采取进一步的措施，以国家安全为由，要求在美国的在线网络当中移除该应用软件。美国在7月的时候也通过了投票表决，禁止联邦雇员在政府提供的手机上面下载 TikTok 软件。川普针对 TikTok 接连发布两道行政命令之后，外界分析摆在 TikTok 母公司字节跳动面前，主要有两条路。第一，要么是主动出售，要么是起身反抗，起诉美国政府。很明显的，字节跳动选择了后者。23号在微信公众号发布声明，表示将在美国时间25号正式的对川普颁布的行政命令提起诉讼。据报道，字节跳动的起诉行动在中国网络引来了一片喝彩掌声，不少网民认为字节跳动有骨气，不失民族的气节。然而，过去虽然不乏中国企业告赢美国政府的先例，但是对于字节跳动起诉美国政府这一场官司来看，舆论普遍不看好胜诉的前景。不少研究美国法律的专家认为，针对 TikTok 的起诉，美国行政部门可以用保密、信息安全以及紧急情况下存在着先例等理由来作为抗辩。那么，既然如此的话，字节跳动诉诸法律背后的意图又是什么呢？香港经济日报报道，北京安理律师事务所高级合伙人、网络安全与数据保护资深律师王新瑞分析， TikTok 的胜诉希望并不大，但是动用到司法手段有一定的意义。首先，通过起诉可以起到对外宣示信心的作用。其次，哪怕最后不能赢，但是逼迫对方把这件事情说清楚，让规则更加的清晰，对于企业来说同样是有好处的。也有分析认为，字节跳动诉诸法律背后不排除是就美国所谓的清洁网络来进行反制的中国国家行为。针对这个100%矛头指向中国的清洁网络行动，中方回应的筹码并不多。而这一次字节跳动在美国法院对美国政府提起诉讼，或许就是要表明一种坚定的反对态度。而从这个角度来看，追起诉讼的意义恐怕要大于官司本身。以上就是本期的华尔街电视华尔街财经的主要内容，希望您喜欢并继续的关注华尔街电视的其他节目。